营地、野地、营地、野地、营地。从前2年疫情特殊时期，一部分朋友的无奈露营，到如今虽然户外玩法选择更多，但却沉淀下来的一群依然热爱露营的玩家们。免费的野地和付费的营地，共同在这个后疫情的露营时代，承载着不同属性、不同人群对露营场地的选择。大家好，老硬的 vlog， 露营开始到现在，你去野地多还是去营地多？或者说你更偏向于野地还是营地？那本期视频呢，想和大家一起抛开分析一下野地和营地的区别，以及它们各自的优缺点，哪些体验是营地和野地各自都给不了的。好，那我们现在开始。19年的时候，全国从事营地行业的企业不到3000家，但是短短的4年，这个数字就增加到了将近20万家。平均一下，也就是说4年里边，全国每天就有100多家新注册的从事营地行业的企业。如果大家经常去营地露营，那更直观的感受呢，就是现在的营地选择越来越多，环境风格、配套设施也越来越卷。有主要接待活动的营地，只要一个电话预定，场地、装备、餐食、活动都会按照露营的主题给你安排的妥妥的。这类营地主要还是适合公司团建、生日 party 或者每一个你想庆祝的日子。那还有一些呢，就是早期的帐篷营地，所有帐篷都是拎包入住，空调、电视、席梦思、洗手间等设施一应俱全，就是把房子变成了一个帐篷，主打的就是一个置身大自然又不失舒适度的体验产品。个人觉得这类营地帐篷，准确的说，应该是介于民宿和露营地之间的一个定位。不过现在大部分主流的营地都是以玩家自带露营装备、自搭建营区为主。那我们就以目前主流的自搭建营地展开说下去。每个营地都有自己的风格，也吸引着不同调性的露营玩家。那初期大部分的营地呢，都是大同小异的圈一块地，然后有一个大草坪，周围一圈都是帐篷，加上一个固定的简易洗手间，50到80元一晚的营位价格，至少对比现在会觉得非常的亲民。但新鲜感对于大部分人来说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点。每次都是大草坪，吃了喝，喝了唱，唱了睡。难道营地露营就是这样一个状态吗？那既然市场有需求，那营地呢就有供求。于是你会发现，一些占地相对面积大的营地开始有了针对不同露营喜好的玩家分区域的营位风格。比如在保留大草坪这个基本盘营区的同时，开辟了树林营区。那为了避免下雨天地面泥泞的尴尬，几乎所有树林的营位都会铺上碎石。那还有一些营地直接上了木平台，价格从300到500元不等。那这个时候，在玩野地居多的我会觉得，哇，这个太天花板了吧！木平台上搭帐篷，只要装备量上去，帐篷里边的体验和家里没什么两样了，对吧？那现在呢，所有营位通电，所有营区通水，整个营地 WiFi 无死角，24小时热水、小卖部、管家式服务、不定期营地活动等等等等一些软硬件，都在刷新我们对于营地认知的新高度，包括价格。那所有这些配置内容，对于单纯的露营这件事儿来说，是多了更多的选择，还是条件太好了，只会拉高了露营的门槛呢？但反观如今的酒店、民宿，甚至是别墅、度假屋这类产品，也是不同配置、不同地段、不同风景，有着不同的价位。那只去野地不去营地的玩家，这个时候要出来说话了。花个大几百甚至1-2千去住一晚帐篷，我还不如住酒店呢。那么接下来我们聊聊野地。其实在10年、20年甚至更早之前，
当你听到哪儿的网红民宿、天价酒店一晚上要2、3千，可当时主流的住宿价格普遍只有1、2百，再好一点也就3、4百的时候，我猜你的心态和现在看到大几百甚至1、2千一晚的营地是一样的。自己已经花了这么多钱买装备，还要去营地，又要搭又要收拾，韭菜也没你们长得这么高。那我也完全理解并且尊重这类想法，毕竟在露营玩家里，野地玩家和营地玩家的想法中间仿佛是隔了一堵墙。那这堵墙呢，可能是日益渐长的营地价格吧。但客观的来说，营地毕竟是人家需要盈利的，而且是圈起来的特定区域，所以这个圈也可以读圈。所以在自由度上面会让有着探索精神的我们少了一些乐趣。毕竟自己探路、自己找到秘密基地才是最有成就感的。然而，随着现在的信息透明化，加上我们每个人与生俱来的分享欲望，说句不太中听的，基本上你从网上找来的适合露营的野地，都是别人去烂的地方。排队爬山。虽然我经常也去那一个野地，知道的人多了，去的人多了，也没有人管理。那就离什么不远了？对，就离封锁不远了，就是废了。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野地，在上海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有的叫它长界港，有的叫团结新村。因为当时离家近，又能露营，又能蹭到边上迪士尼的烟花，所以在朋友的口口相传中去了那边。也可能是知道的早，那时过去露营基本没什么帐篷，只有几个钓鱼佬经常在那边钓鱼而已。团结新村可以说也是我露营至今去过次数最多的野地了。不过随着时间的推移，1个月、2个月后，每次过去都要趁早，双休日去的晚了就没合适的位置了。直到今年的3月底，我们刚结束了1个月的房车深度自驾，在还车的最后1、2天，想着开过去住2晚。那结果呢，也不出我所料，依然是帐篷挨着帐篷。但是这次让我发觉，似乎哪里不对劲。就是现在的团结新村看不懂了。周2下午工作日这么多帐篷，有些帐篷都是常住的，里面没有人的。大大小小的帐篷应该都是常住的，还有球帐这里可以搞一个帐篷博物馆了。完全没地方搭了我们只能到对面去看一下了，对面好像还有点空档，这里没办法搭了。我发现这些帐篷里边都是没有人的，当时是工作日的下午，现场也是没有人。那这些帐篷为什么扎在这里呢？这边也是的，这边也是都是帐篷，这里也有个球帐这边都是的。我靠，我要疯了，现在这里变成露营村了。看到这里，我想大家应该都知道了吧，我也是第一次知道丁字户这个词语原来可以用在露营这件事情上。没有，这里晚上都一片漆黑，然后你看到的这一排帐篷这个泡泡灯什么都亮着，它这个都是那个太阳能的，白天在充电，晚上天黑了它就自己亮了。那么也是作为一种他们防盗吧，没有人在这里防盗的一个。还有些人就是买的那个太阳能的监控装在这个树上，然后就对着自己的帐篷，也是防盗嘛。这个里边都没人，就是站位一直站着，帐篷一扎，地钉一插，不管露不露营，都一直在那边站着地，所以流传出这个非常生动形象的称号。没想到的是，1个星期之后，我在网上刷到，一场大风把那边吹得凌乱不堪。因
因为没人管理，垃圾炭灰遍地，草坪和绿植由于长期遭到外力破坏，也没有办法正常生长。最后这个野地在当地绿化部门的行动下，不得已上了铁丝网，封锁了起来，直到现在还是封着。不过里边的绿化和环境得到了改善。近几年这样的事情越来越多，最近一次是在一个水库住了2晚，抬头看到的仿佛置身油画中的那样，充满秋意的水杉林，低头看却是混乱和满地的狼藉。当我看到唯一巡逻的大爷满脸惆怅地看着这片野地，让我更加觉得网红野地的背后是所有人个人素质的一面照妖镜。我相信你所居住的城市，你家附近也会有类似的野地。如果当地有人去管理，不至于封锁，收个清洁费什么的，还可以良性循环。但大多数的野地都是没人管理的，累积到最后的下场无一例外。野地少了许多人为的建设和设施，你得到的是一个更加原生态、更私密、更自由的露营环境。但是你也可能会失去的是相对平整扎营的地面，没洗手间、没水、没电，也不能洗澡。去之前呢，还要提前踩点，不断确认能不能明火，会不会被赶走，安不安全之类的不确定因素。而去营地呢，以上的这些都不是问题，但在得到水电、洗手间这些基本设施的同时，你也可能会碰到洗个澡、上个厕所要排队，晚上休息，隔壁营位的显眼包还在 K 歌，甚至节假日或者周末一眼望去，乌泱乌泱的一大片帐篷。所以露营对营地和野地的选择，我们每个人的心中都会有杆秤，患得患失就看大家自己的权衡。那如果你像我一样，野地和营地都能玩，都能过夜，那就去感染身边更多的朋友，无痕露营。如果对于营地或者野地任何方面还有自己的看法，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所有的内容了。喜欢请记得关注、点赞、转发。我是老印，我们下期见，拜拜。